美国洛杉矶警方五号清晨开入南加大清场，驱赶在场抗议的挺巴反以示威者，没有人被捕。数十名戴上头盔、手持警棍的警员在南加大的要求下，当地清晨五点钟进入校园开始清场，迫使示威者拆走帐篷离开，期间没有与示威者爆发冲突，最终是在和平的情况下顺利清场。警方在行动前通过社交媒体发文要求示威者离开，否则会被拘捕，最终没有人被捕。美国警方近日接连以武力驱散在大学校园的挺巴反以示威，哥伦比亚大学、弗吉尼亚州大学等等超过2000人被捕，包含学生和校外人士。当中南加大日前的抗议已经有93人被捕。